乐声沧海中，程家虽说是娶灵侯，但是有名无权。在偌大的京城，连宅子都是要住别人不要的，可见地位有多低。这也是香元一一直教训陈少商，不让他闯祸的原因。可陈少商还是因为一场婚约，将弱势的程家拉进权力中心，害了陈家满门。陈少商和凌不疑订婚后，迅速融入皇室贵族圈，但是程家依旧是个连上朝的资格都没有的关内侯。凌不疑因为帝后的偏爱，数年来动了多少势力的利益，多少人盯着他，奈何他战功累累，没有什么软肋，又有帝后和岳飞撑腰，好不容易有陈少商和程家的软肋，凌不疑一离开，这些人就迫不及待地对陈家下手了。凌不疑前去战场，寿春被困，又遇到叛徒，程始作为他的岳父，又是武将，这个时候自然要前往支援。但是半途被人劫杀，众部下悉数被杀，朝中立马有人上奏程始通敌，而这一切不过是他们为了对付凌不疑罢了。陈家满门被关进天牢，一个是陛下被逼无奈，还有一个也是想保护陈家众人，但是陈少商却越狱。不管结果如何，这其实都是死罪，但偏偏袁慎帮了他，他逃走前还去跟皇后告了个别。陈少商一路逃亡，终于找到凌不疑，发现了军中背叛者的真正身份。虽然解救了程家，但是不得不说，这祸事其实是因他而起。陈少商和凌不疑身份相差太大，即使陛下和皇后极力为他撑腰，但是陈家地位低，之前有汝阳王妃上门找茬，后有三公主和五公主带着贵女们恶搞他。凌不疑离开后，在无人护着他，整个程家都是墙倒众人推，更何况陈家的地位不需要公主，那些因推陈少商下水的贵女们家族随便出来一个，也能够随便对付陈家吧。虽然没有储位之争，但是朝堂中多的是心思不正的大臣。凌不疑身处核心，动的是权力中心大人物的利益，陈少商自己也爱闯祸，这两个人得罪过的权贵怎么可能放过陈家呢？不过还好，陈少商在众人的帮助下顺利找到了凌不疑，救了程家满门。但是不得不说，在古代门第差别较大的婚姻，外界压力真的很大。凌不疑大闹御史台，一部分是为了报陈少商之仇，另一部分的目的实则是为了拿到当年岳氏军报卷宗，并让文帝能亲自下令让他去复原。他要查明当年瘴气之事的真相。当年瘴气之事，凌不疑已经查明是小越侯说了谎，小越侯为了一己私欲害了老钱安王，还有那么多的无辜百姓，但是他自己现在没有证据。岳飞也是通透豁达之人，看在岳飞的份上，文帝也不会对小越侯怎么样，所以他故意制造当年之事暴露的假象，想要引小越侯上钩。凌不疑在复原危在旦夕，陈少商父亲为救凌不疑惨死，看似命悬一线，实则是为了揪出幕后之人。大胆猜测最新预告剧情，凌不疑为了揪出幕后之人小越侯，故意让小越侯等人在复原作乱，让他处于危难之中，从而得到最重要的证据。而文帝知道凌不疑有难之后，派陈少商父亲去解救凌不疑，却在赶往复原的路上被小越侯的人杀害。而朝中小越侯私党故意参奏程家叛国，导致程家满门被抓，而陈少商是因为母亲故意打了他一个耳光，跟他撇清关系才逃过一劫。陈少商为了知道复原真相，准备离开都城去找凌不疑和阿父，最后在战乱中被凌不疑救下，但是却发现阿父的护卫都死了，所以才伤心欲绝。但是我相信陈父没有那么容易死掉，他躲过了小越侯的追杀，最后和凌不疑会合。凌不疑此时也拿到了小越侯的证据，跟程父一起回都城，把真相告诉文帝，小越侯被处死。这一次的小越侯事件真像当年霍家的事件，凌不疑被小越侯包围，不就像霍家被包围吗？老钱安王冒死去救霍家，不就像程父冒死去救凌不疑吗？老钱安王在赶去救霍家的路上被小越侯追杀，小越侯故技重施，在程父赶去救凌不疑的路上也想杀害掉程父，可惜这一次
他没有如愿。